如果你有看到细汉阿爸抱你伫金架头，顶东海去庙埕看大戏，戏边顶负心汉但细米，互阮目眶红是王宝钏，画乌插白干身那边，囡仔伊看无大人出头，干那少年李仔糖有几粒，夜头看阿爸是阮的天。既然手盘看到幼咪咪，去大树骹拍烟墙，买几仔冰食凉凉。阿爸载阮坐孔明车，石头路起起哭哭，一支过人骨拄阿爸的鞋。阿爸出力立骹踏，骹头虎碰到阮的骹床，一路悬悬低低，哪像徛落酷背。路边树仔丛正大花，绿色隧道正黄正日头。有人撒树仔叶兄火，有人贴新瓜等买卖。暗高车大声吼咧咧，来上学，去学校。阮的书包是阿母的花布裙啊。阿爸讲遐有真侪囡仔伴，运动场开阔，走踅高人。先生教你捌字学算术，会当食饼啉牛奶，想到喙烂停。小河啊真大，哪五规张，花草钱啊食猪头。阿爸讲伫遮好佚佗，米小菜包切薄。阿爸牵阮入教室，黑板写白字，两人一桌中啊画一分，杂统统一群青云囡仔，那高山啊目睭乌蕊蕊。先生电边画东，电边画西，毕竟下课声哨声。坐医疗啊，看阿爸徛窗仔外，有人骂骂吼，吸条条，对目睭落着三支角，有人尿尿上。阿爸讲囡仔伊惯势就好。阿爸牵阮的手，一爬一坐，狗会行。惊阮跋倒，讲着下鸭头，生鸡皮鱼仔顶，百斤棍喇叭裤，悬大翘骹床，一句叮咛一句话。囡仔世界变大，阿爸变老，看到阿爸的手，阮是阿爸的乖啊。明仔载看到阿爸的手，洗身躯，洗装仔头。